欢迎回来。南投埔里的马林窟有鬼湖之称，湖水终年不枯竭。先前因为旱期而黄浊的湖水，最近在春雨的挹注之下，让湖水的颜色转成了碧绿色。而马林窟的形状看起来很像是泪珠，因此又被称作是埔里版天使的眼泪。从空中鸟瞰碧绿湖泊，犹如一颗巨大泪珠坠落在蓊郁山林中，沿着湖畔而行，蜂蝶翩飞，湖色如绿宝石般闪耀。南投埔里的马林窟美得令人屏息。日本兵的兵营地啊，埔里人若要过去那边，卫兵拢会甲讲，嘿，唔通去，袂使去。埔里版的天使眼泪，也希望说，哎，这个。大家的关注力哈，提升我们南投的这些观光。民众用空拍机拍下大赞是埔里版天使的眼泪。不过这里过去传说可不小，马林窟在当地平埔族原住民以母语称为魔灵，有不祥之地的意思。又相传这里曾有过战争，也传日战后日军在潭底藏着大量黄金，神秘气息让马林窟还有鬼湖之称。他们认为这个水潭里面住着一些会害人的精怪，加上有很多灵异的传说，每年都会有一些意外，会有人溺水，所以埔里人就把它称为是鬼湖。马林窟近年逐渐转型，在当地公所维护下，栽种植物变成蜂蝶富裕栖地，使原本终年不竭的湖水加上近期春雨挹注，湖水碧绿，逐渐揭开埔里版天使眼泪的神秘面纱。简正成南投报道。